夏季車輛保養，這5個地方一定要特別關注。1. 檢查冷凝器系統。夏季空調使用頻繁，冷凝器亦被灰塵、漏水等雜物覆及，導致散熱性能下降，需要定期檢查清洗。2. 檢查輪胎。夏季路面溫度高，輪胎氣壓一升高，增加爆胎風險，需定期檢查胎壓、輪胎磨損情況，同時停車時選擇陰涼處，以防暴曬。3. 檢查冷卻液。冷卻液夏天蒸發快不夠，要及時補充，避免發動機過熱。4. 檢查發動機機油。高溫下機油會加速氧化，導致尖度下降，潤滑效果變差。家具部件磨損要定期檢查，及時更換。5. 排查線路管路老化。高溫還容易加速橡膠件老化，線路絕緣層可能龜裂引發短路或斷路，導致電氣系統故障或自燃。要定期檢查線路管路是否有裂紋、蟲洞。